人生总会有不完美，最珍贵的是有你陪我走过的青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周深，由我演唱的电视剧《完美伴侣》的主题曲《你是我的城》马上就要上线了，希望这首歌可以带来大家不一样的感觉，记得来收听哦。敲收已判中，众多的网友和粉丝终于迎来了周深2022年的第一首歌。由高圆圆、张鲁一、王耀庆、张真儿主演的《完美伴侣》燃情开播，实力唱将周深演唱的主题曲《你是我的城》好好听啊。回忆总是在不经意的间缝插着，赢了我笑笑，倔强的是你忍了着，可醉了我的不是小酒后的黄昏，是每个醒来之后有你的清晨。不愧是实力唱将，周深细腻的声线动情演绎《完美伴侣》主题歌《你是我的城》，温暖又治愈，完美的歌声带你走进完美伴侣的故事，让人听入迷了。完美伴侣会是你的菜吗？看到这部电视剧开播的消息，小编还是很开心的，因为这部剧呢是由高圆圆、张鲁一、王耀庆、张真儿等主演的当代都市剧，前三位都是小编比较欣赏的艺人，对这部剧也是充满了期待。这部剧主要聚焦的是都市男女的婚姻问题，讲述了夫妻在事业与家庭中的选择。陈山，高圆圆扮演是女律师，她事业遇到瓶颈，完全投入工作，忽视了丈夫孙磊与儿子。孙磊，张鲁一扮演，在国企工作，照顾家庭，放弃自己的事业。投行精英林庆坤，王耀庆扮演的出现，改变了现有的状况。谁会是完美伴侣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总是在不经意的间缝插着了我笑笑，倔强的是你忍了着，你总是在不经意的间缝插着。周深为完美伴侣演唱的主题曲《你是我的城》要来了，在零点上线，小伙伴们一定要记得听啊。这首歌曲相信又会是一首经典的作品，周深会用他富有故事性的嗓音诠释着完美人生，同时也会把故事中的男女主人公的情感纠结深情地演唱出来，这就是他的厉害之处。忘了神，人们好笨，这世界的大小还算不稳，我的梦吗还该不该等，已经有了神，冷城市的冰冷突然有了吻。相信周深演唱主题曲也会为这部剧多了很多的宣传，生命们为了听周深的歌也会持续关注这部电视剧的，小编就会这样，每天都能够听到周深的歌曲就觉得很幸福。周深现场完美伴侣主题曲《你是我的城》要来了，记得要听呀。什么是完美伴侣？有真正完美的婚姻吗？当爱情成为责任，当矛盾成为日常，是一味的妥协，还是勇敢地做出新的选择？是继续携手，还是各自美好？所有的疑虑和答案，我们似乎都能从《完美伴侣》里找到答案。《完美伴侣》是一部都市情感剧。此外，《完美伴侣》的明星阵容里还有巫君梅、李乃文、玉恩泰、李坚毅等特别出演，胡歌客串出演。由此可见，《完美伴侣》的明星阵容非常的豪华。完美伴侣聚焦都市男女婚姻的问题，讲述了两个家庭、两对夫妻在事业与家庭之间的权衡与选择。你因为工作忙不出现，不分担甚至不安慰也就算了，你现在让我为了你的工作闭嘴。你听我的，这件事情相信我。不相信。回忆总是。完美伴侣燃情开播，剧好看，歌好听，追剧听歌赛神仙。果然人家一谈恋爱他就唱歌，周深以他那充满故事性的声音完美地演绎了完美人生。周深现唱完美伴侣主题曲《你是我的城》，完美歌声让人一秒进入了故事，温暖且治愈，好好听。回忆总在不经意的见缝插针，赢了我的小小倔强的是你认了真。周深演唱完美伴侣主题曲《你是我的城》，
但愿在歌声中的你我他他都能找到最爱的人。是啊，找到完美的伴侣是打开幸福的通关密语。追剧听歌，珍惜身边的人，让我们一起探寻不完美的完美吧。我